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Lisa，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订阅转发开启小铃铛。下面的视频请朋友们一起与我分享加州西海岸长滩第二部分海豚及夜景，它会给我们带来惊喜的场面。远处的海面突然激起片片的白色浪花，轻盈的海豚几次跃出水面，打着滚又潜入了海水中。它们总是成双成对的畅游大海之中，透过清洒的海面可以看到它们欢快地摆着尾巴向前游去。为了让朋友们尽兴，我又增加了一段海豚精致表演。夜色降临，天黑了下来，夜色笼罩了海空，大海隐约在夜色里闪烁在海面上的各种绚丽多彩灯光，像是大海的眼睛，是远航归来的各种船只及渔船上的灯火。海面上的灯光及岸边上的灯光照耀着，使我没有感觉到夜的黑暗，仿佛享受着海面的乐趣时光。
谢谢大家支持关注我的频道，有喜欢的朋友们请给予订阅转发开启小铃铛，再次感恩。